因为上次我来到了 Berang Nature Exotic 钓鱼场，却空手回家。而这一次我又再来到了这里复仇了，希望可以有不一样的成绩。Woi, apa ni? Tak boleh naik langsung. Oh. 这一次我是和 Sky 哥还有他的妻子来到了这里。Sky 哥他看到了上一次我在这里的成绩，所以决定跟我一起到这里试试看。如果大家一直有留守在我的频道的话，相信都会知道 Sky 哥是 Mantap Bait 的创始人。想了解 Mantap Bait 都可以到我这2个影片看看，或者到 Mantap Bait 的面子书专页来了解更多。至于我对他们的产品是觉得方便、容易使用，最重要的是有效。我们到了过后 ，Sky 哥就分享了一个在这里用路亚钓鱼的方法。这个是50-50啦50-50啊。一丢的时候它一沉了你一丢远的时候你慢拉，慢拉后呢，就接它2次接它2下，它有点冲。够力有咯，这样讲哦。哦，可以。你要这个 long jet 了，就高一点啊，就是高一点。可是它又来又，妈的，这样子停住它都拿哦。你有喷Mantap Bait不是？我这样那个Mantap Bait的效果怪物钓鱼场当然是要用回顶得住怪物的钓具。我当时是带了 Rockford Battler PE4的钓竿 ，Daiwa Zillion TWHD 7.1的水碟轮 ，Zen GT0 Air Braid 50磅的布线 ，Rockford FC Phantom 50磅的碳浮前导线。路亚饵是用这一种软型的 Vibrate， 再喷上 Mantap Bait Predator 来增加它的引鱼效果。可以，没问题，我试试看啊。我去那边试试看。应该是闪过来的。喂，apa ni? Tak boleh naik langsung. Ya.
够力，到现在了也不会上来。Hampir 7 minit masih bertaruh lagi ya. Sudah tam Rasanya kemungkinan besar adalah ikan chow phraya lah ya. Kalau catfish reptil lah tidaklah begitu besar ya. Kalau dekat sini. Masih keluar kan. Okey. Letih sangat sekarang. Berang sini ya, kita potong kaki solat kita pakai ya, tapi masa sahaja. Sudah nampak ekor chow phraya. chow phraya 来了。chow phraya 啊，看到尾巴了。哦，lucu。OK 吗？鱼钩 OK， 没有开。够力，不用紧，一大堆。它刚才是什么？你是不是停的时候你一脚它撤还是什么？对，对吗？对对，就是这样。它一定是你一 stop 了哈，你一脚它就。是哦，真的是这样。哎，第一条把我搞到我这样累了就。可以可以。苦战了这么久，可是到最后还是 lucu 了。在搏斗的时候，我是已经看到了它的尾巴，它正是我一直期望可以钓到的大高鳍。我目前最大的高鳍也只是5公斤左右罢了，而这只高鳍应该超过了15公斤。虽然 lucu 了，但是我并不觉得可惜，因为我被它弄得累到没有办法思考了。还有3个小时多的时间在，所以我们就继续的找下一条鱼了。
Tapi sambung tarik. Tangan sakit lah guys. Sure. Alright. Wah. Oh yo.这可以再紧一点吗？是哦。哎，怎么这边的鱼不会上来了？是哦。Okay. Kalau tak guna cara macam ni ya, gunakan pump aja memang tak boleh. Tidak padan lah. Reelnya size tidak padan dengan ikan yang dipancing. Wah. Tak boleh juga. Try your best bro, try your best. Alright, I try. You must try. Oh, lucut. Oh, ikan kedua pun lucut guys. Ayo. Tak, bukan putus Jangan macam bukan putus. Oh, lucut guys. Lucut. Oh, mata hilang tak ada. Oh, ada. Okay. Mata pun dah hilang, mata dia. Oh, mata. Tengok ikan dah buta dah. Okay. Sky 来，哇累哦。累哦。哇，好累哦。哦。够力。呀嘿，累。猫。係喎，好快下喎，衝到高旗啊，細高旗講係咪？係咯，高旗啊！Apa tu Chow Praya guys. Ingatkan apa tu red tail tapi bukan ya. Oh.
40啫嘛。佢放咗嘅，放咗嘅。哦，勾住有冇？哦，得。哦，這個我第一次這樣大隻嘅超快啊！呢個有幾大條啊？呢條11 10 K 我都大隻咗喎，哦，都攰啊，搞到我。不過這個是蓋哥的肝還有耳中道的，對了，就我們也不要讓它出來這樣子哦，鬆掉好了。哇！一丟就中啊！还有，哇！什么玩意？哎呀，救！哦，然后乱冲了哦。这个瞬间后，路亚的反应也越来越少了。Sky 哥就想试试用面包加 Black Juice， 看看可不可以有什么不一样的成绩。所以他就设好了一只钓竿是用面包的，而我还是继续的用路亚饵，因为刚刚遇到的那个画面让我有点不甘心，想再试试看。麦公啊，用面包啊。用面包跟技术。啊，我来啊。好，谢谢，可以。哦，可以。哇，要过期啊！我要淋雨啊！啊，可以。哦，没讲。呀，哦，cái đó đại nữa rồi. Đại chưa? Wow, đại nữa nha. Ê, trời, wow.由于不让它离开水太久，所以我就没拍下太多的画面，就把它给放回去了。
这条 Megong 是我目前钓过体型最大的 Megong， 而且是我们3人一起把它给拉上岸的。不是真的不知道面包加 Black Juice 在这里是可以钓到大湄公的。能钓到这一条湄公，绝对不是我的功劳，因为这个面包是 Sky 哥帮我准备的。就这样4小时过去了，今天的渔获绝对比上次好。不只是有感受到这些大鱼的力量，同时也学到更多新东西，让我知道这里的鱼还可以用怎样的方法来钓上它们。要感谢 Sky 哥和他太太的帮忙，我才可以有这样的成绩。不过发现到了这么多新的方法，所以在下一次一定会准备更多不同的饵来到这里试试看的。